Hello， 大家，我现在正在收行李，准备要去三亚上1周选修课。有谁注意到我把头发染黑了吗？前2天我朋友来我家帮我染了一个黑茶色，今天是我染完第2天的样子，还挺自然的。带了护手霜、睡衣，这个是一会儿飞机上要用到的，然后带了一件西装外套。因为这次的课程有几天需要穿正装，我就把我压箱底好几年的外套拿出来了。中午点了一个牛肉粉丝汤，收行李收到一半，然后去把妆化完了。今天北京天气特别好，我的衣柜里都洒满了阳光，带了几个很适合去三亚的草帽，还带了点吃的，这个发圈也不知道会不会用上。出门前还是来分享一下 OTD， 这套毛衣是生日的时候穿过的，你们应该很眼熟。然后搭了一个只用牛皮材质的包包，它真的很软很好背，容量也很大，像我充电宝、雨伞、手机这些都能放。这个琥珀棕色现在真的很流行，日常搭配也不会出错。OK， 出门喽！我其实还蛮少在白天赶飞机的，基本上平常都是下了班或者是晚上才去赶飞机。好可爱的 Jerry， 你们最近都在忙什么呢？你们那的天气好不好呀？还有你好不好呀？我今年1年的飞行频率真的特别高，光是演唱会还有回澳门上学，大概都有几10趟了吧。安检完之后来逛一下北京的特产，这个奶皮子酸奶真的很好吃。你们要是想给朋友同学带，可以直接来机场买。我拿了几个，然后感觉这个小茶叶也很适合送老师。我发现机场的故宫文创真的特别多家店，他们的小本子冰箱贴都特别精美。又走进另一家店，虽然不太知道这个 IP 是什么，好像是手工做的，感觉还挺适合圣诞的。我找了个地方坐下来休息，好安静。我也不知道为什么这个叫静享廊的地方特别安静，还没有人在这里大声说话。哇塞，你们看窗外这个风景好漂亮。然后我找了家麦当当坐下，因为有一点小饿，然后点了一个他们家新出的爆脆星星的鸡腿，这个很好吃，很多汁，感觉味道有一点像澳门麦当劳的感觉。这个评价也是颇高了。此时此刻离我登机还有1个小时，然后今天其实是我论文的 DDL， 就是上次答辩完之后有些东西还需要修改，发现了一个跟我一样在机场办公的人，但我跟你们说结果就是没有改完。哎呀，就这样吧。然后上飞机前，你们猜猜我要做的最后一件事情是什么？就是去卸妆，嘿嘿。因为我今天要飞快4个小时，因为我的飞行时间通常也是我的工作时间，所以让自己舒适一点也很重要。好啦，那我们就三亚见喽！过上富婆生活了，老师。